真是无趣啊！小兄弟，这样做很危险，快下来！我知道的，谢谢。你先下来吧，你家人该多伤心。可我已经没有家人了，抱歉，没有什么好道歉的。是我说错话了，你先下来。你是个好人。检测到合格者拉取中，拉取成功，正在生成编号，编号生成错误，再次生成，编号错误，编号错误，编号错误，编号成功生成，欢迎来到诡异乐园。心跳、体温，全是真的，我没死。这么颠簸的路段也能睡着，是个厉害的。这一车的人都古古怪怪的，所以这就是那声音所说的诡异乐园吗？不过加上诡异两字后，总觉得不正常啊。不过不正常往往意味着有趣，若真是我想的那样的话，可真是太棒了。任务发布中，任务已发布。任务类型：灵异。任务模式：存活。任务地点：莫言村。参与人员9，人员类型：多人。任务要求：存活7天，并逃离莫言村。看来大家也都听到了这个声音，只有司机像游戏 NPC 一样毫无反应。为什么死定了？存活型灵异还是9个人？停车！我让你停车！你做什么？快放开！你们谁带绳子了？用这个吧。你好歹也是男子，怎么不上去帮忙？我根本插不进去啊。都卸了。互帮互助，互帮互助。看什么看？害死我们有什么好处？你要死滚远点，别碍我们的眼。够了，再踢下去，他就真的要死了。算了，算了吧，我们也没事。哼，会死的，会死的，都会死的，绝对会死的。你有完没完？都会死的，都会死的，都会死的。你还来劲了是吧？你做什么？他也是因为害怕。会死的，绝对会死的。9人灵异存活本啊，死定了，都死，都死了，都死了才好啊！你是怎么开车的？这么危险的地方搞什么急刹？靠，不说话是几个意思？不是，我什么都没做，你可别讹我。他死了，大家应该都不是第一次进入游戏了，不如先说一下各自情况以及如何是好。我先说，薛磊，健身教练，第3场游戏。我是汪新可，还是个学生，第2场游戏。陈浩，学生，第2场游戏。这是我女友微雨，她也是第2场。你们好，我是洛高，教学工作者，和这位朋友一样，第3次游戏了。老手竟然这么多。崔梦，第3次。这么巧啊，华月也是第3场。你不会也是3场吧？伯夷，山海有异兽，名曰伯夷，第2场。你们这是什么表情？灵异本金办都是3场，那又怎样？首先声明，无论如何我都要活下去，不择手段。我们中肯定有人在说谎，别做小动作，被我捉住。看来之后还需要旁敲侧击，从这些人口中知道一些事情才是。在座的此前有经历过灵异本吗？灵异本，我经历过一次，不用这么看着我。我当初的灵异本只要存活3天，一开始还好，到第3天，其他人都死了，有人睡梦中被夺走生命，有人化作血雨，还有人跟疯了一般撕扯自己的血肉。没事了，你已经离开那里了。我们这次9个人进办是第3场，就像那个人说的，我们都会死的。你们看，司机脸上的围巾是不是出现变化了？各位，该下车了。刚才将众人从幻境中拉出来的声音，正是他。
席晨绝对不一般。我想走，现在就走。紧急开门钮，在门框右上角。笑得不太自然。能帮忙抬一下吗？有点沉。行啊，沉也得抬，总不能留他在这当公交吉祥物。你最后下来就是为了把他弄下来。不止，他还给死人盖了脸，顺手把围巾褶子都捋平了。只是顺手的事。能赶紧离开吗？在这儿待着，我汗毛全竖起来了。把把手。行。好了，这下子彻底没有退路了。无论怎么说，去周围看一下吧。没方向，总不能分头碰运气吧？我能说话吗？你有什么建议的话，尽管说出来。我看看，这玩意儿，你真能看懂？这里我们刚刚经过莫言村，在这儿。停！你不用跟我们解释了，只要告诉我们你能带我们找到莫言村吗？自然是可以的。太好了，那我们走吧。什么东西？放开我！这谁呀？别冲动！我的裤子全是黑手印。手印而已，进村找户人家洗了便是。真的好脏。走吧。西尘，做什么呢？快点跟上来！你不该回来。这村子的人怎么回事？别白费劲儿了。西尘，你是不是有什么办法？我刚才注意了一下，这个村子的建筑是回字形结构。所以呢，这能说明什么？身份越尊贵的人越在中心，其他村民不接受我们，村长那边总该是有办法的。游戏把我们弄来这里，定然是有理由的。这地方有点诡异啊。祠堂种地，闲人免进。你们这些后生仔怎么会出现在此？我们坐车到了这附近，车在半路熄火了，一路走来想找个地方借宿。老伯，能行个方便吗？坐车？哦，旅游团的人吧？那是老吴开的车，老吴人呢？车熄火了，老吴在修，让我们先步行进村。跟我来吧。天黑了，在村子里乱走动有危险。爸，您又带人回家，还是这么多人？
这么多人，哪来这么多吃的？随便做吧。这是你们的朋友吗？怎么还捆着？他脑子不太清醒，只能先捆起来。有病就别出门找罪受了。可是我们是一起的，总不能扔下他不管啊。老大走的时候，雪下的比往年都厚。饭做好了，在这里吃吗？不了，去外屋吧。拿着吧。哎呦，这可使不得。一点心意，您收着。听姐一句，走，趁天没黑透，马上走。我看这儿挺好啊，怎么都让我们快走？这个村子闹鬼。说什么呢？还不去收拾屋子？不用在意妇道人家的话，什么神神怪怪的，就是怕黑，胡思乱想罢了，别放在心上啊。不过我这大儿媳有句话没错，能走快走。若非要滞留，得懂些禁忌：一，没有半数村民同意，不可靠近祠堂；二，夜晚不得外出，务必待在屋内；三，村外那条河一步都莫进；四，村内禁止大声喧哗，违者处事，概不负责。谢谢村长，我们一定严守禁忌。找死的人管不了。你这人不仗义啊！还以为你要钱是干啥呢？原来是套话去了。下次记得在空间里备点钱。好，多谢提醒，我记住了。空间，难道需要先过一个副本才解锁？禁忌里说，祠堂连村长都不能进，说明里面可能藏着活路，也可能是封印着让整村人不敢走的东西。先看第二条，夜不出户。慧姐走前说的也是这句，她说无论听到什么声音都不要出来。但是我们进入其中，想要存活下去的话，这些禁忌是一定要违背的。也就是说，在某个晚上，我们说不定要出门。只是假设而已，也许是想多了呢。来的时候，大家都是从河上走过的，当时的感觉还记得吗？那条河绝对有问题。自古河水属阴，灵异本领阴上加阴。听过红白双煞吗？红煞是出嫁时死去的新娘子，我看电视里都是这么说的。没错，怨气冲天，见之必死。而白煞本体确实是水鬼，但普通水鬼离不了水，白煞能离水，道行一深，可称煞。这可怎么办？不可能，前辈说过，遇煞即死，没人能在煞手里活过3秒。可你别忘了，我们是几人本，又有几个是第3次。其实我在想的是，我们中真的有人只是第3次吗？会不会有人隐瞒了？
席晨，你盯着我看是什么意思？难不成你怀疑我？可是你确实知道很多。从一进游戏开始，你就仿佛什么都知道，一直在带领我们。因为我是老师，进入游戏前我就整理了所有可信鬼怪资料，剔除谣言，只留实证。若真想骗你们，我何必开口？大家的目的不都是结束游戏吗？几次真那么重要？请骆老师继续讲下去吧，将我们当学生就是了。有关白煞，只是猜测。我们面对的未必是逆死者，也可能是别的东西。你们都看我干什么？这2个字有问题。不就是喧哗而已，能有什么问题？看来你还没明白。怎么样？你有什么看法？这个村子对喧哗的定义到底是什么？如果聊天也算喧哗，白天村民躲着我们，就有解释了。可我们不是也跟村长说话吗？所以我猜，只有在祠堂附近才能开口。至少还有一条，我们没违背呢。这样吧，总不能不睡了，大家2人一组，轮流守夜，怎么样？好主意。别怕，冷就抱紧点儿。我感觉好像泡在冰水里，背后有东西在看我。别怕，我在，都在。晚班了。唯与瞳孔散得像溺水的人，你刚才是不是也看见了？你这伤口怎么来的？你这是在打探我的隐私吗？如果这是隐私的话，还是算了吧。可能是我眼花了。我说，你真的不会感觉到害怕吗？害怕。你在现实中有没有放不下的人？有啊。是亲人还是爱人？你呢？你身边还有谁？我啊，有很多。我爸、我妈还有弟弟，有爱我的，还有我爱的人，他们都在。你没有告诉他们？你没读鬼园禁止事项？还真的没有注意。要不是看你没新人那种抖腿、冒汗、眼神乱飘的德行，我还真当你第一次进鬼园。你不会真的是第一次吧？你觉得呢？要是能活着出去，你必须把鬼园生存守则逐字背下来。比如你刚才那个问题，就是死路一条。鬼园的规则中有一项，便是禁止向现实生活中的人透露鬼园的存在。第一次本结束那天，我攥着电话冲到阳台，拨通我妈号码，刚碰到拨号键，整部手机就烧成了灰，只要起念就会被抹杀。消息、录音、日记，甚至别人替你记得的细节，全都会蒸发。灵异本若真是完全无解的话，那从一开始等死就好了。但是看他们的架势，明显还想搏一搏。也就是说，他们都有一些我这个新人不知道的手段。幸好没说自己是第一次，不然肯定得不到那么多信息。来了吗？没反应。来了，就在我左边。他在试探。不好，他看见我了，他知道我醒了。
怎么全关了？这屋里怎么跟冰窖似的？喂，冷就盖被子，抖成这样，吓唬谁呢？你看到了吧？你看到了吧？为什么你什么事都没有？是啊，我看到了。所以呢？手腕还疼吗？要不要紧？没事，揉揉就好。所以能说说到底发生了什么吗？可以。先等一下。在那个存在出现的第一时间，我变形了。好可怕！他就睡在我和博弈中间。雷声炸响的刹那，他就散了。他怕雷。灵异本里我没遇过你，确定？喂，你们能松绑了吗？你看见了，为什么不喊？我被捆着，一动就死。倒是他，鬼第一个扑他，他连睫毛都没抖一下，怎么不问问？我当时害怕到不敢出声。下手真狠！你当时的状态，不捆住你死的就是我们。好吧，那认识一下，我叫潘碧。第4场游戏。你刚说第4场，也就是说你是正式成员。新人本里混进正式成员，这不合规矩。因为我还没完全转正。什么意思？转正要试用期考核，懂吗？这是我的考核本，考过我是正式成员，考不过那就是一个死。倒霉的是我吧？第3次本和考核本是连续的，没有休息时间。我刚刚结束灵异本，转眼儿便被送入下一个灵异本。考核本死亡率90%，碰上灵异本几乎是既然死定了，你继续疯呗。不甘心啊！熬过新手本，就差这一步。现在重点不是这个，你们2个灵异本幸存者，讲讲怎么活下来的。你敢把过程完完整整告诉他吗？你敢说你是怎么活下来的？放心，对我，对大家有利的东西我会说。现在报数，身上收集到了什么？凭什么告诉你？把保命东西交出去，当我们都傻。你让我们亮真言诀，那你自己的真心实意总得露一露吧？那就先从我开始吧。真言诀。哈，原来你也只剩俩。前2轮灵异本耗得太狠，能剩2个已是侥幸。他说的大概是真的，我上个本也是灵异本，真言诀全用了，上本没拿到新的。再看看我的吧。这是我的，接。
别这么看我，真没有。没有就算了。完全没有后三绝，真是糟糕。后三字是金庸像，还是考核门槛？都别说话，保持安静。都躺下睡觉。不是鬼，没穿墙，没伸门缝。抱歉，这咳嗽总是有点忍不住的。敲门的那东西和之前睡在我们中间的那个不是同一个。我知道啊。你身上的伤会影响后面行动吗？没伤骨头，薛磊收了力，陈浩那孙子才真下黑手。倒是你，现在能抬手吗？肩膀更疼一点。刚才谢谢你。第一晚该结束了。7点了，我们居然真睡过去了。那敲门声现在想起来，心口还发紧。这雨下了一宿。席晨，你大清早蹲这儿演贞子？这院子没树，连棵草都粘着，哪来的槐叶？国槐10月底落叶，现在是1月，这片叶子是活的。这槐树的叶子与我们的任务有什么关系吗？你看到了什么？昨晚在你们守夜之时，就在窗外站着一个人，一直盯着微雨。从我的角度看，那人的头架在窗台上，双眼很像是红色的小灯泡，直勾勾地盯着微雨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盯上我们的鬼不止一个。绿眼、红眼、敲门声至少3个。绿眼的没办法查证是怎么回事，敲门的可以直接询问。这个红眼的既然留下了槐树叶，或许他死亡的地方，又或者他存在的地方是有槐树的。哎呦，都杵着干啥？趁热吃，刚蒸的槐叶包饭团。慧姐，我真有急事。你这身衣裳太薄了。行行行，我回来就穿棉袄，马上。姐，这馒头蒸得真好，卖相厚实。河涨了，今明2天谁也出不去。慧姐，我能借一下你的伞吗？我想出一趟门。伞能借你，但你相不相信姐的话？自然是相信的。那就多穿一点吧。可是慧姐，我的衣服都在之前的公交车上了，您看。这是我亡夫的东西，你应该是能穿的，只要你不嫌弃就行。不嫌弃，谢谢慧姐。慧姐，我们来帮你吧。择干净些。
昨天你拦路是想阻止我们进村。你想知道什么？如果我想活过今晚，你能帮吗？慧姐，为啥村里不能大声说话，在家聊天也得这么小心？老规矩，祠堂就在后巷，要敬祖。慧姐是本地人吗？不是，你们昨晚睡的还好吗？房间有点小，挤不挤？谢慧姐，挺好，就是半夜做了个怪梦，睁眼一看，床边站着个人，眼睛绿的。肯定是梦。没响后我就醒了，接着咚咚咚，有人敲门，大半夜的。你听到了？对。你们没关灯。谁让你们半夜点灯的？抱歉，是我激动了。没事的，慧姐。姐，您就别瞒我们了。昨晚您对博弈说的话，我们都知道了。老师是小说家，来莫言村取材，我们做助手的。要是连这点事都问不出，回去就得卷铺盖了。你们也要理解姐，城里人谁信这个？说了有鬼，你们只当封建迷信。这个村子不干净，绿眼的那个不止你们见了，村里老人、孩子、守夜的狗都见过。他不可怕，30多年前就有了。公公当村长前就常在空屋游荡。慧姐，您是不是知道他的身份？我告诉你，是上任村长。这人早死了，病死的，孤寡一人，没儿没女，后事还是我爸办的。你们心里想什么？姐清楚得很，觉得我们的思想有问题，明知道满村都是诡异，还不跑。哪能呢？就觉得太神奇了，原来真有这种事。神奇？若不是受限，谁愿跟他们同吃同住？可村长二儿子和二儿媳不是搬走了吗？对，我忘了。姐，绿眼的事我们懂了，那敲门的那个呢？那是村子里最老的传说。村志里写敲门声，最早能查到的是300年前，谁也不知道它是什么。直至嫁进莫言村第1天，婆母就塞给我一把铜锁，说夜里听见敲门，锁死门，吹灭灯，闭眼装睡。那晚我看见了门缝下的影子，不是人形，是4只手。别问。什么声音？我去看看。姑娘，别出去，雨大路滑，冻着不值当。不要多管闲事。请门。刚才那声，别说话，你听。他怎么也……这个人怎么还染上了莫言村村民的毛病？真打算在外面就不说话了不成？当真是老了。
这些村民为什么一直盯着我们？回院子。你们可算回来了，祠堂那边开了，也没开。还好赶上了。洛高他们还没影儿，潘碧和陈浩刚才往东头去了。你疯了，这是私闯。游戏里判不了刑，只能判你死。没锁。来看戏，过来帮忙。大爷，我们是敲了门的，您没听见，我们就想讨口水喝。可您这擀面杖，若我没躲，现在就躺那儿了。你们不是来讨水喝的？确实不是。我们昨晚见鬼了。年轻人脑子灌了水，来这儿前没人拦你们，没人告诉你们这村子是鬼村。这个村子里真的有种树？内圈就剩下3家了，我们再看一下吧。这3家我们分头去查吧，保持视线可及，10步之内必须能喊到人。我们走西边2户，陈浩跟紧我。和村长家一模一样，连砖缝走向都一样。废井，不，西尘，别过去！碰不到啊！能帮个忙吗？这口井埋过什么？你靠那么近做什么？他脸上沾的是高度腐烂尸液。这井里有尸体，而且好像还活着。头发绿色的，是尸水。哎，薛磊，你还能走吗？席尘，跟上！你没事吧？没有啊，我很好。你在里面什么都没有经历吗？经历什么？这是一座废弃的屋子，从摆设看，不止1人曾住，只是很久没人住了。你这小伙子在看什么呢？那村长您呢？您在看些什么？看看窗外的风景罢了。村子很少会出现这么连绵不断的雨。村长，这祠堂背面，我记得同你们这些小娃娃说过，祠堂是我村重地，闲人不得靠近。村长，您别吓我，我们并没有靠近祠堂，您是知道的。你们这些小娃娃想走？村长，您说什么？
走吧。你们觉得有没有这样一种猜测？不是墓中有鬼，而是鬼在墓中。鬼在墓中，鬼困墓中。你是说槐木困鬼？此前只说槐木招鬼，用它来困鬼，头一遭。此前我们也没想过世上真有鬼。但你这只是猜测，左右是线索，槐木的事先记下。行了，线索不等人。微雨，你们跟周慧聊的从头到尾一句不落。周慧说，绿眼鬼是前任村长，性情温和，从不伤人。敲门鬼是土匪头子，民国念3年带人进村抢粮，半夜被村民反杀，尸首抛进河里，从此每晚子时必敲3下东屋门。就这？讲评书呢？你笑啥？嫌我对象没挖出干货？慧姐告诉你们的是半真半假。你知道内情？土匪杀人，村民反杀，真，但敲门的未必是那具尸，时间错位，身份错置，连被抛尸这事都未必发生在那条河。你早上出村了？你们在村内查，我便去村外看看。你去找那疯乞丐了？他不是疯子，也不是乞丐。昨天进村时，他就想同我们说话。所以他是在阻止我们进村。你们经历了吧？比如昨晚的敲门声，还有好心帮我们关灯的绿眼睛，和趴在窗外看我们的红眼睛。这村子鬼与人都无法离开，只能在其中不断徘徊。可司机带我们来了。你继续，我不说话了。大司机不是原住民，是外来者，所以能出去，但离开的只是他的肉体罢了。真正村里的人，肉身走不出，魂魄也囚在此处。他们以为招替死鬼就能脱身，死亡是无法替代的。你能站起来说话吗？这么低头，我脖子酸。此堂你看到了吧？若胆子够大，进去看看。我会的。那你知道他们为何走不出去吗？这河里有10具、20具、100、200，太多了。白骨沉在地下，肉身烂在泥里，你听到了吗？他们在哀嚎，在诅咒，河水冲不进冤情，压不住怨恨，他们一直都在。告诉我，你听到了吗？你知道这里埋葬的尸骨是属于谁的吗？这条河中埋葬的是真正的莫言村的村民。如果这个村子周围曾有土匪，他们杀了所有村民，顶替身份留下，那敲门的人就不是旅人，是那些被屠刀劈开喉咙还睁着眼的村民。早上我看见村长他们抬了一具尸体进去，那张脸干瘪的像晒了10年的橘皮，眼睛黑的要炸出来。你有什么行动之前，可以先通知我们一下吗？这个没有问题，
所以你刚才在想什么？尸体有问题的话，去看一眼就好了。祠堂？你打算去祠堂？白天估计不太好。你还打算晚上去？对啊。没关系，我一个人就可以了。能翻出来，可怎么翻回去？罢了，先进祠堂，若真出不来，还操心什么来回？像冰锥扎进皮肉一样，不是幻觉。早点睡吧，不然过不了敲门那一关。陈浩，陈浩，陈浩，是你。我想上厕所，真的憋不住了。不是说别喝那么多水？我渴吗？你陪我去，好不好？穿厚点，快！这雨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停啊？你快点吧，有事一定要叫我。好。这大晚上的也太冷了些吧？算了，毕竟是女朋友。不是他。氛围感还不错。没流血，也没脑浆，但里面有东西。原来不是镇压，是喂养。谁呀？
他们，你是，我看到他们坐起来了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他们可能是看到新朋友，想打个招呼。别看了，帮忙抵门，我有点抵不住了。有时候，这些尸体可比活人可爱多了。你听到了吧？什么？棺材在响啊！我觉得，那他只是想给外面来点伴奏。同样敲门，怎么没人理我？过来，一起推。真是没用。那玩意儿刚才坐起来了，你没看见吗？只是欢迎仪式，没伤我们，对吧？对比薛磊在井中见到的那具，别说了。这是什么？槐木。白天的讨论，有什么想法？活下去，算不算？想法很好。你们不都是想活下去的吗？你们为什么不是我们？你又在看什么？你真不怕死？总不能是人皮灯笼吧？卧槽！你仔细看看，里面是什么？眼珠子。每一盏，我想应该是的。灯笼拿开。好吧，看来你并不喜欢。你白天见过什么人？只有一个老人，他说莫言村从来就是鬼村，早年不凶，几年才见一回。那为什么变成现在这样？老人也不清楚，但知道时间。前任村长死的时候。你怎么知道？猜的。你接着说。前任村长死前冲进祠堂，出来就疯了，关一天，第二天死在家里，查不出原因，像自然病死。之后怪事就来了，先死的是现任村长对面那家，井边那伙自杀。那第一个死的井边那家是不是腿脚不便？你怎么？我去过他家，他家人呢？有个孩子疯了，满村乱跑，找不见人。你不会又发现了什么吧？确实，要过来看看吗？不了，我不想看。不看，也挡不住他在那儿。你再拿，这里就没地方放了。和门口对联，同源。那些牌位在动。别抖，就一下盖回去就好。
我不是有意的。错觉。曦臣，快救我！这些诡异力量太强了，我要坚持不住了。糟糕，来不及了！这祠堂果然有古怪，一定触发了什么隐藏条件，才会有这么多诡异。现在能好好说话了。现在只能先镇压这诡异，再寻找线索。削层皮，总比砍不断强。槐木灰还是浮沫？是时候该走了。陈浩已经被吞噬了，看来这个副本比我想象的还要危险，必须要找到更多线索，才能进一步接近隐藏的真相。不知道屋子里的大家怎么样了？陈浩已经死在祠堂，那第4个是谁？你今早怎么这么凉？皮还裹得挺严实。这井里泡着3具尸，你还要捞？做个实验，我的手腕有伤。陈浩，你可以帮忙将尸体背出来吗？实验材料。不会是井里的？对啊，一起捞上来。凭什么让陈浩去？他不去，我就把他扔下去。绳子你带着的吧？可以了，到时候我们拉你上来。陈浩，不会有事吧？你该担心的不是他。可以了，过来吧。他是你男朋友，你会帮忙拉上来的吧？我的手腕可是受伤了的。这古井里怎么会有尸体？之前古井被村民封闭，我就怀疑这里一定有秘密。会不会是村民搞的鬼？他们总是在害怕什么？我们再找一下周围，可能有线索。线索到底隐藏在哪里？这个村子到处都透露着诡异的气息。周围什么都没有。那么线索只能在这具干尸上。之前伯夷就在河边和他说话，说不定人就在这儿呢。别跑太远。等等，线索就在面前了。
不对，华月诡异化了，必须快跑！别停，跑！再慢1秒，我们就成下一个华月。他刚才那是什么？那是华月吗？是华月的脸，但不是华月。你没看见他脖子裂开的样子？我看见了，皮像干泥巴一样往下掉。可他明明一直跟我们走在一起，什么时候会坏掉的？下面好像有尸体，继续把第2具也拉上来吧。他是谁啊？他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谁把他放进这口井的，谁让他变成这样的。别愣着了，我去井底看看还有没有尸体。知道。拉。连伪装都懒得换了。倒省事，陈浩眼睛变红了，估计是刚捞上来的女尸搞的鬼。我们先不要靠近他。血泪掐的，这就是你昨天说的，手腕有伤。不说他了，先看看这具活尸能不能用。你拿它试怀木，就为这个。整个村子能用的活尸只剩这一具，祠堂里的早被熏过、冰过。万一怀木没用呢？那不就能直接摁住它了？挺生，空的。他下半身瘫痪。床边那个头颅为什么只露到锁骨？他坐不起来，只能被人驮着。所以你说的，他们中间跟了那玩意儿。崔梦和王新可刚陪他出去，可惜只有一具，若再多2具，就能使怀丁神毒封印失效。所以现在我们要等他们回来。实验才一半，另一半是祠堂。村民抬尸入祠，怀木只是锁，祠堂才是匣。孺子可教。你要再去祠堂？等他自己开门。等等，你是说我们还得进去？不，等村民自己来。他跪那儿多久了？从你俩进来就没动过。别去，他现在不是很稳定。总不能让他一直跪在这儿吧？那就让他把尸体带上。为什么是我？他的衣服已经变成这样了，也就无所谓了。至于危险，现在暂时被封印了，不会有危险的。而且你只需要按我说的做，不要问那么多。走吧，咱们跟上。
好。如果再不行动，一切都来不及了。别动，他刚做了手势。太进祠堂，牌位归位。你从村长的房间把这东西拿出来，不怕被发现。从这本村志断写的地方来看，至少也有10年的时间没有被翻开了。怎么突然停下了？祠堂坐北朝南，村长居正对位，左右两院，必属村中权柄之人。你真不怕里面躺个尸？41码，难道是死者儿子的脚码？做工不错，纯手工。是的，这屋子有人住，那个疯子村口晃荡的男人，会不会就是这家的儿子？我是这么想的。现在看来也可能是事实，不过那位可不是一个疯子。大1号，大概43码。同样的绣工，这上面的示爱之纹是绣给心上人的。昨天祠堂里，你看见陈浩了？他跑进来时后颈有道紫痕，像被谁掐着拖进来的。死了？他变成饼了。我答应你，只要你助我转正，可以换我一个不危及生命的条件。我尽量。你有孩子了吗？是啊，没对象，哪儿来孩子？那你见过婴儿吗？婴儿？你见过那个婴儿的模样吗？周慧的那个孩子有问题。在婴儿的头顶也有槐木。比起前任村长，你难道不觉得一个蒙昧的孩童更加令人可信？你是说现在的陈浩就是那个绿洋鬼？我是这么怀疑的。身体、槐木、祠堂，3重限制，可红颜鬼为什么能出村？你好，没打招呼就进来，打扰了。等等，他还会回来。我们就在这儿等一个疯子。比起这个，你今晚睡哪儿？祠堂，免谈。尸体已走，槐木已移，现在只剩一个活人和2个借宿的。什么？那你介意我们借宿吗？坐会儿，你再怎么看，我脸上也不会开花的。所以我今晚可以在这里留宿吗？我说不可以的话，你会离开吗？不会，这次你可以跟我说实话了吧？尹文，姓尹啊，挺好听的名字。
昨日潘壁找到的李莫书与你是什么关系？若不是他护着我娘那3年，我早被拖进井里喂蛆了。那祠堂，你去过了吗？你在里面看到了什么？做了什么？灯笼的排列，暗合北斗，墙上的符文走向是从未见过的变体。你能活这么大，真是不容易呀。哪里？我一直不想要给周围的人惹麻烦来着，可惜麻烦总爱找上我。既然如此，你也该看见那具棺材了。是的，关中堂的是我尹家先祖，不是莫言村的，是我们尹家的。薅下来那块纹路确实很老。真正的村民早被屠尽了，剩下这些不过是跪着舔刀锋的走狗。你翻开任何一块砖，下面全是暗红土，雨水冲不进，血已长进根里。这村子就是一座活着的坟。可村子还在，这中间发生了什么？与祠堂有关，还是与你的先祖有关？没错，若非先祖以槐木为家，镇住这口怨气之井，莫言村30年前就该化成飞灰了。而如今家松了，井口快开了。我这一脉是姓尹的，而村子里无论是曾经的村民，还是现在的这些，都是姓李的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你们不是莫言村的人。错了，错了，我是莫言村的人，不对，是我这一脉才是这个村子真正的村民。上一批，现在这些全是外来者。不，我不是村民，不是村民。你是尹文，看着我的眼睛。没事的，你不是任何人，你是尹文。我是尹文，是尹家的后人。可不仅仅是这样的，我还是尹家最后一任的祭司。可是凭什么呢？那些人害死了母亲，难道还要我去保护他们？凭什么？活该，全都是白眼狼，死了才是一了百了。你是不是觉得我是个疯子，说的一切都是风言风语？疯子没有你这般条理清晰。哈，你是相信的。可这些村民早把是谁给了他们安宁忘得一干二净了。说说看，我很感兴趣。你说的祭司是什么意思？很久之前，莫言村不存在，后来尹家带着附庸来了这里，建了村，修了祠，立了规矩。莫言村是尹家的棋盘，祠堂是尹家的祭坛。所以阵法不是为镇压村民，是为镇压里面的东西。李姓不过是次的奴籍，连靠近祠堂的资格都要靠尹家施舍。尹家人躲进祠堂，不是逃命，是在等元气养熟。棺材里躺的从来不是死人，母亲叫我割腕取血，不是为华夫，是为他。以前这山里根本没莫言村，是尹家祖宗带了一群下人来建的。
你看到的这些村民，全是尹家的家奴，为了掩人耳目，统一给了个李姓。所以土匪屠村的时候，尹家能救他们，但没救。那是他们计划好的一幕。土匪杀人的那7天，雨下的比现在大10倍，尹家人就躲在有符文的祠堂里，门都没开一条缝。等怨气养熟，用死人血肉淹透这片地。对，等外头的人死绝了，怨气结了胎，尹家祖宗才打着祭司的旗号走出来，拿镇压怨气当筹码，跟土匪谈条件，换尹家世世代代的地位。你看，你以为祠堂棺材里那老东西是为了镇压怨气死的？他早活了，他在吸整个村子的怨气，修长生。我妈从小就拿刀划我的手，拿尹家人的血去喂棺材里那个怪物。我们算什么祭司？我们就是他养的血包。别哭了，既然你们是血包，那现在血包不够用了，他得自己出棺材找吃的了。前任村长是你父亲。除了李莫叔，没人知道。槐木锁魂。对，锁住将3为3的魂，在尸身里多留7日，足够让怨气解胎。现任村长真的有第2个孩子吗？有的，出生就是死婴。就在我母亲断气那天。最后一个问题，晚上一个个敲门的是什么？这个我是真的不清楚，李莫叔也不清楚的，你就不用去问了。我们一起出去走走，怎么样？我没有兴趣。我有兴趣。他的眼神怎么好像会催眠？我明明不想出去。对了，那些槐木是什么时候留下的？30年前。我知道你想问什么。最早的槐树是在尹家祖先来的时候便已经种下了，之后树干被砍断，做成了你在祠堂看到的那副棺材。至于那堆树枝，是我自己锯了，放在那边的。如果你想要问我为什么30年了，这些树枝还没有枯掉不说，与新枝也相差不大，是因为什么？我只能告诉你，不知道。好吧，那我们走。好像来迟了。你早就算到了。你母亲的尸骨今天刚被送进去。原来你知道那是我妈，还好意思说？那么就有一个新的问题了。如果那些尸骨曾经村民的怨气都是依靠你的祖先镇压的话，那么他会镇压你的母亲吗？这个问题我还真的没有想过。你们到底干了什么？天色要暗了，先离开。
手表给我。呵呵，你没发现天黑的越来越早了吗？时间有问题吗？时间没有问题。晚饭怎么解决的？你若想讨食，抱歉，没有。周慧，他不是莫言村的人吗？他是5、6年前误闯进来的，跟你们一样，好几个人，背包、相机，说要拍民宿。前一批玩家，他那些朋友现在在哪儿？全死在祠堂里了。对啊，说是要探险，大半夜直愣愣往里冲，村里人拦都拦不住。第2天没人出来，连根头发都没见着，只有周慧当晚留宿在外，她活下来了。洛高他们不是去探险的，只是借宿。有什么不一样？一个是专门进去找死的，一个是专门进去找活路的。说说看，你们回去之后做了什么？洛高，他们刚回村长家不久就走了，和我们一样，想换地方住。村民不许外人住正屋，只肯让进空屋。他们选了3间，正商量怎么跟村长告辞。我告诉了他们，你怀疑陈浩是假的，没当着陈浩面说。周慧在厨房洗衣，村长回房后就没出来。婴儿在西厢单独房间，但陈浩守在厅堂，我们得从他面前过。汪新可伸手掀被子，想看婴儿头顶。就在那一刻，陈浩脸开始抖。周慧站在门口，眼睛像2口枯井。韦宇当场确认，那不是陈浩。你是不是早就知道会这样？与我设想的稍微出现了一点偏差。你将他们弄进祠堂，有想过他们的安全吗？一开始有想过的，在不知道祠堂内的那具棺材中是这位的祖先前，我是能够确定。灯笼里的东西，你们数过了吗？怎么是27具？加上棺材，加银母，加婴儿，该是29。薛磊，快跑！不是说槐木困鬼，祠堂镇压，这些尸体不会尸变？我怎么知道？你们看，他的头顶。也有临字诀啊？对，对。现在用在他身上。给我滚下去！
按住他手腕。血呢？让开！这字诀只够一次。这种被未知的危险追逐的感觉，真的是太棒了。再撑一会儿。他撞得越来越狠，绳子快断了。这绳子没开光，连阴气都挡不住，更别说他。哎，腿，什么东西？你林自觉，散。快避开！救救我！他在汲取能量，必须在他恢复前离开。趁他专注时，快找出口！帮忙，这里可以撬动。汪星河，右边。薛磊，顶住门板上沿。你是伯夷？是我。快开门，这门能从外打开吗？我10分钟前已到，试过无法开启，你们或可尝试从内开门。你有什么方法？直说吧。门外的环上系了一条红绳，你们拉动或许能开启。快走！
太慢了。滚开！你在记什么？我来时，他就记在这儿。没完没了的，怎么又来了？昨天，村长往祠堂送去了一具遗体。送灵，每年清明都有，你当是稀罕事？是一位行动不便者的，从尹文家水井里发现的。你知道了，尹因确实并非寻常病故，但李览前任村长，他是因病离世的，那病症是与那井水有关的隐疾。李兰死前那晚，我守着他。那双眼睛不是人该有的。他看见了什么？祠堂，他一直盯着祠堂的方向。他说了什么？复生、祭祀、血脉、吞噬，还有替代。你是潘碧？慧姐，昨晚闯祠堂的同伴到现在还没出来，您说他们会不会？听说你以前也有朋友进了那里。30年前，村里人就做过这事了。当时的雨同样连绵不断，进去之后，连骨头都不剩。走吧，趁现在还能走。祭祀，以血肉为祭，复生、替代这些词像拼图缺了角。尹家世代主持祭祀，不是献祭别人，是镇压。断层在尹因死那天，所以镇压失效了。30年前，一对情侣失踪，10年后周慧带4人进祠堂，现在需要6个、7个，越来越多，血肉填不满，怪异就永不休眠。如果只是鲜活的生命，也不一定非得是我们。怎么让村民进祠堂？失去意识就够了。我来扛。你会帮我们的吧？看情况吧。门开了。松手！快看！你要是想跑，我能帮你撬开祠堂后墙的砖。本来就没有什么好牵挂的，真被送进祠堂，我也想问问先祖，为何我尹家的命运会是这样的？洛高他们进去了2天，雨没停，反而更密了，雾气浮在屋檐下，像一层裹尸布。差一点，就一点。
玉，真小了，老天爷开眼了！别出去！哦，你知道什么？我不知道，但昨夜后有牵引感。那你怎么不去？不一样的，我确实不担心死亡，但是我的直觉告诉我，若是直接进入祠堂的话，那会是一种比死亡更加可怕的事情。生不如死，比死更怕的是变成他的一部分。波夷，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那本村志你看完了吗？这密密麻麻的文言文，谁看得下去？其实也没有什么，如果你看到的话，就是一个无聊的人的妄想。不过无论是什么，过了今天的话，一切都快结束了。我们是不是做错了？还没到10点，敲门鬼怎么会来？小心着点。你来还是我来？你来吧，真是一报还一报。引文呢？席尘也不见了。吾得永生石，刺而不灭，血肉为丝，魂魄为引，黑夜无昼。我们错了，一开始就错了。棺材里唤醒的那位，比外面的更可怕。时间不多了，会去哪里？祠堂。对，祠堂。快看，门缝里有光。手，上面。现在是逃走最好的时候，真的不考虑逃走吗？你早知道，为什么不说？你是在指责我？
时间足够，我若是你们的话，现在就会立刻赶到李默的家中，躲藏在他家的地窖之中。等那些东西离开之后，便立刻离开这里。李默家有地窖，你不跟我们一起走？不了，去找2把刀吧，会用上的。都快进来！伯夷怎么知道李默家有地窖？因为尹文，尹死后，全村搜尹文，床底、灶堂、阁楼、米缸全翻遍了。李默家也被砸过3回，人没找到，说明藏处连村民都不知道。那上面是什么东西？农村真不缺凶器。咱们先出去。快走！天，前面有动静。他们怎么不找活人了？全往祠堂跑。被召唤了。祠堂棺材里那个不满足我们送的几个人了，要彻底醒了。这些尸体都是他的养料。怪物都去了中心，外围现在最空。对，走，趁这机会冲到河边，能不能出村就看这最后几百米。到了这，活命各凭本事。
薛磊还没有出来。终于在跑了。住手！你疯了，他会出来的。恐怕祠堂里隐藏的就是这个副本，最终秘密。糟糕，这小子到底想干什么？死人的话，还是安安静静做死人就好了。居然将沉寂的鬼物放了出来，必须阻止他们破坏祠堂。我们还会再见的，那真是太好了。原来祠堂里这些符文法阵才是破局关键。这一切终于要结束。主线任务已完成，游戏脱离中。数据异常，警告，无法修复，紧急启动备用方案。绑定成功，选定破坏者9527号本，已标记为专属游戏本。任务结算完成，奖励发放中。基础积分100白故事，参与度完美积500卡牌，抽取次数乘3。损坏剧本扣除积分1000，卡牌抽取次数减1。系者现有积分减400，请注意积分赋值需于3个游戏本内还清，否则后果自负。后果自负是电击、格式化，还是把我塞进更小的白盒子？卡牌那是什么？每张卡牌含1至3字诀，默念卡牌听取，机器卡牌可累积，上下10张。检测到游戏者已拥有核心自觉，是否激活？检测错误，游戏者并未拥有核心自觉。检测到游戏者首次获得自觉，正在传输使用方式。系统也会嘴瓢，还是故意演的？自觉效果，请自行摸索。集齐9种，可赴终局之门。洛高他们都能凭空掏出东西，我的空间呢？检测到游戏者需求，随身空间已发放提示：随身空间无法存放活物，切勿尝试。
警告：游戏者对试图将超高维违禁物品放入机种随身空间强行放入，将本次空间崩塌，即可将扣除游戏者个人积分1亿作为惩罚。1亿积分，看来我砍了个好东西。人皮不算活物，能放。这树根算违禁品，那我以后下副本总不能天天手里攥根树枝。游戏者可将无法携带的特殊违禁物品存放在个人空间，个人空间为进出游戏中转站，绝对安全。注：搭建个人空间需耗费巨额积分，请尽快赚取。积分是个好东西，可惜我现在是负400，我需要在这里待到下个游戏开始。游戏者是否即将离开乐园？你没有什么东西想要给我吗？规则，鬼园的规则，不给我一份。乐园规则已发放，请游戏者注意查收。连规则都要靠抢，这乐园比我还讨厌废话。3，过来一点。还在处理你的工作？是啊，托某人的福，大老远跑来江里捞尸体。你下次能不能找个偏僻点的地方？桥上那群举手机的，拍得真清楚。他们找过来了，照片全网疯传。你觉得那些人是瞎子？这样啊，看来又要搬家了呢。真是怀念。其实我觉得这里住的还挺舒服的。这块地界你自杀了13次，要我帮你把前10年的记录一起调出来吗？你该叫我一声干爹。你少来！我爸是我爸，我是我。就你这3天2头往江里跳的德行，也配当干爹？而且你只比我大3岁，别占便宜。总之，我们必须在1天之内离开这里。辞职申请已提交，拿东西便直接走。你想死，那些人抓你回去，也是想弄死你。你若还这样，不如干脆跟他们走。那可不行啊，自杀是我的乐趣。就像你喜欢敲代码，而他们想剥夺我的乐趣。人生要是没了乐趣，才真是生不如死。别让监控拍青下汉刑。你在想什么？好久没有跟他们玩游戏了，不知道他们退步没有啊？20分钟。放心，用不了那么久。听，某个没有驾照且有开车自杀潜力的家伙，没有资格开车。我可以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你清醒的坐在副驾驶位，要么我打晕了你放在副驾驶位。后退3步。果然是你。
你订了几点的飞机票？下午3点。现在赶过去还来得及？恐怕来不及了。坐稳。你要是想这时候自杀，麻烦看看导航，前面300米是高速匝道口，不是长江大桥。我暂时没有自杀的想法了。你跳江前半个月也是这么说的。准确来说，每次都是前方5公里，经过高速街，入口畅通，不拥堵。下次买赛车吧。赛车不能上路。最近那辆车的车载通讯了，要说话吗？喂，听到我的声音吗？好久不见，老师。确实好久不见，辅助，师生一场，就此作罢，你看如何？老师，你知道不可能，跟我们回去不是更好？你们想要我死，我自己也正在这么做，不如各退一步，我自己动手行不行？就算是尸体，我们也要带回去，替我想想。老师。30天了，不跳楼，不割腕。这把刀放在桌上，他只用来拆外卖纸箱。他说找到了新乐趣，到底在干嘛？吃饭了，西尘。原来是睡着了。检测到游戏者编号1048，滞留现实世界已达30天最大期限，触犯规则第5条，强制拉取程序启动。3、2、1，拉取。下一个副本，我来了。